生命最初的气味来自土地，来自母亲。30岁那年，范钦慧起心动念，她要从探索土地的气味当中认识生命。学新闻跟电视电影的她，立志要成为一个自然教育工作者。她拿起了麦克风跟录音机，上山下海去记录生态故事。10多年来，范钦慧她是一个纪录片的导演，她写作、出书、主持节目。同时间，她是2个孩子的妈妈，她把所有的角色都交融在自然生活里面。这一次，她跟家人花了1整年的时间，走访了台湾12个森林游乐区，完成了这一本离家出走，一起去森林的有声图文书。接着，我们就欢迎离家出走的作者范钦慧。钦慧您好，明丽你好。可不可以先跟我们介绍一下你们的家庭成员，还有这整本书到底是怎么长出来的 ？OK， 我们家就是4个人，就是很典型的爸爸妈妈，然后2个孩子。那当初会出这本书，也是因为我之前写了一本亲子共游的这样子一个自然书。那林务局又希望说，哎，我们是不是能够试着也一样的这样的模式啊，带着我们的孩子在1年内走访12座国家森林。所以其实这是这个家庭之间交互交融的故事，而且我们发现小朋友似乎真的在大自然里面，他们可以学习得更好。因为我个人很压抑的是，其中有一段哦，是这个3岁的雅雅，她竟然告诉你说：“妈妈，那个是富斑蛙。”你看我们大人连要讲它都讲不顺，3岁的小朋友怎么可以就懂这些呢？应该说，我原本就是做自然教育的人，然后我自己本身很喜欢跑到田野去玩。那久而久之，我一天到晚在查这些书，或是在讲这些部分的时候，孩子就会在旁边耳濡目染。他们听久了，有时候我觉得那种感觉就是一种身教。我看我女儿的样子，我觉得很好笑，因为她就在模仿我。她也许会讲到说富斑蛙、台北树蛙，或者说她讲一串的那个蛙的名字，那个名词进入到她的脑袋当中，可能是一个最初的一个名音，但是她并不知道说那是什么。但是事后或者是多年后，他也许透过课本，也许他自己真的去理解到的时候，他会记得，哇，那是我小时候3岁的时候，我妈妈跟我说过的那个蛙。所以其实这本书不只是你们去自然生态的学习的一个好像课本，其实是你们真正的真实的生活在里面了，对不对？所以它呈现的不只是好像是一个自然生态的一个教育的书，其实就是一本生活的书。对，其实以一般的家庭里，这种1个月要搞定1次的行程，真的需要非常大的毅力跟耐力，而且夫妻2人要一起去配合执行做很多事情。尤其是我做这本书，不光是玩。我在录音，对，其实我在录森林的声音来讲，我是每1个月我必须要到森林工作。那不管我在森林的什么样的角落，其实我很感谢我的先生，就是他带着孩子一定会来找我。对，那找我，其实我觉得那个过程当中，其实很多的辛苦是不为人知，但是走过以后，你真实的觉得说看到孩子的成长，然后那每一个的足迹，每一个的段落，我自己看过以后，有的时候写完以后。一段时间再回味，我都觉得那个情绪就是非常澎湃。我很高兴我在他的成长过程当中留了这样的一个记录，听起来真的很让人羡慕。不过其实就像你说的，是需要毅力的。爸爸妈妈要有毅力，小朋友也要毅力。因为其实，在书里面有一次小朋友生病了，对不对？但是爸爸还是把他带上来了，小朋友还是很勇敢的完成了那一次的任务，因为。越在森林当中，反而看到孩子自我的修复力，那种心情愉悦的部分，让他很快速的可以让自己的身体康复。就好像我们常常说小朋友保护得太好，好像温室里的花朵一样，但是森林里面的花朵就不一样了，是他们有自愈力，他们开得更漂亮了。对，所以从你的小朋友身上你也看到了这一点。我觉得现在的孩子比较普遍来说，就是我们欠缺给他一些机会去发展他肢体上的感官式的。那如果说这部分基本的能力都还没有去发展，那其实也很可惜，就是说他的一些抵抗力，好，他对环境的适应力。这部分其实不管是由内向外，我觉得都可以从小要父母真的愿意要花时间陪伴他们，给他们的机会培养。
其实妈妈做了一个事业，小朋友也做了一个事业，因为豆豆他还发现了这个登玉山的故事，是吧？豆豆这学期的社会科作业，老师要他们从日据时代找一个有兴趣的主题来写。我陪着他上图书馆翻箱倒柜，其中有张旧照片引起了他的兴趣。那是一群女学生戴着斗笠，穿的短裙，人手一根棍子，去攀登玉山的合影。豆豆觉得神奇，原来早在80几年前，女孩们就以非常克难的装备，攀上这么有挑战性的高山。这种女性前辈的影像，深深烙印在她的心中，也对她有不同的启示。因为我的孩子刚好是在幼年期，还有一个是在即将要进入到青少年的一个过程。那其实，在很多教养的这个观念来讲，8到11岁其实是一个人生的价值观的养成的很重要的部分。那当然，8岁之前的幼年期是一个。每一个阶段都是一个累积，对。但是登山教育，我特别可以感觉到不同的阶段的孩子，他们所要去理解的部分不一样。那当然，对于豆豆姐姐，她已经小学6年级，对，她对于登山的一个体会是来自于从小，甚至从小 baby 带她。慢慢到大，所以他是从小就跟着你去的，是从婴儿期就背在身上去。那你在不同的阶段让他体会的东西不一样。小时候是在玩，到大的时候，我们开始去理解像社会科的作业、自然课作业进来的时候，你会发现说登山有他不同追寻的，不管是探险家的女性的登山的生命，就开始去链接他小时候的记忆，让他不但的是同时去体会这片土地的内涵时候，他同时对于自己的一个生命有一种不同的一种独立经验。我相信很多爸爸妈妈对于小朋友在写作业的时候很困扰，因为我们常常说，很多小朋友的作业其实是可能在电脑上搜寻来的，在图片里面搜寻来的，甚至是爸爸妈妈写的。但豆豆不一样，他自己写的，他自己发展的故事。是。那其实像你们从1月到12月走访了12个森林游乐园，里面也有很多故事，包括你们也遇到了很多很特别的人。对，因为在森林教育当中，我希望不光是带给读者，只是从就是动植物这样的一个知识上面去带领。我希望里面我碰到的保育警察、碰到的巡山员、碰到的早期的林务人员，他们因为在早期执行一些林业政策，他们见证了一个整个林相的一个变化。所以整个森林教育的部分，透过我们的行旅，其实我觉得是一个更深度的去了解台湾森林的历史。那透过这样子一个部分，你可以知道环境的一个改变，所以它的切面其实尽量就是说，在一本书里面，我有人文的部分，有历史的部分，也有生态环境的部分。对，其实丰富的是一个全生活的面向，对，不是只是单纯的是好像讲一个自然生态的东西，它也是真实的生活在里面，真实的人在里面。其实我常常觉得，就是这样的东西才有人味，才有生活味，才值得我们大家也要像你一样，很努力的去当一个这样的爸爸妈妈，然后让小朋友也变成像豆豆、雅雅这样的小朋友。因为其实这一套书有很特别的组成，它有图文书，那当然还有更重要的是有一个光碟，是你录下来的声音。这整个组成是怎么样构成的呢？其实这本书很简单，就是原本是一个游记，然后再配一个自然声音的一个展现。不过在设计上，我觉得这本书基本上它就是一个生活美学书。所以在12座国家森林游乐区里面，因为它的海拔位置不同，它的一个季节不同，生态区位不同，所以各种各样的环境，也是我觉得希望能够去展现给读者的。夜晚，我们在东眼山的森林当中寻找台北树蛙的身影。雅雅望着满天的星斗，也展开了一连串的探问。青蛙嘞？在水里啊，你看到青蛙了吗？很多青蛙吗？青蛙。越靠边越。青蛙可爱吗？青蛙可爱，好可爱的青蛙。它会游泳哎。那星星、月亮会不会呢？会不会什么？会
到水里吗？会到水里，星星会到水里吗？不会，星星不会到水里就。为什么不能？星星不能到水里？星星只有在天上。为什么不能？星星为什么不能掉在这里水？不可以掉到水里去啊！为什么？因为水里是青蛙的世界，星星是在天空生活的。整本书的设计上面，基本上是为亲子、为自然教育所设计的书，在文本的本身可以成为一个旅游导览，但是在声音的响应里面，我一个国家森林游乐区，我给5种不同的声音，对，好，按照那个季节，所以我们有60个声音，在第61的时候，大家听的是环境的噪音，就是说我在录这个过程当中，不是都让你想象说啊，都是永远的虫鸣鸟叫，并不是如此。你在第61条的时候，你会发现说，以一个录音者的角度来看，我们经常会听到的声音是环境的一个干扰，重型机车、人声喧闹。好，所以我在61的时候特别一个篇幅，希望大家能够尊重环境的一个它应该有的这样子一个状态。好像其实就是像在阅读一个大自然的书，但是最后你也告诉我们了，我们可以用什么样的心境去保护我们的大自然，因为不要再有那么多噪音了。但是其实再回过来看这本书的时候，我也在想，很多时候小朋友在大自然里面受到的启迪，他们的耳朵打开了，眼睛打开了，心也打开了，在我们日常生活中，他们似乎也把他们的这个五感都打开了。因为我看到你小朋友也会问你说，摩托车，他听到摩托车的声音，他也会说这什么声音？他是不是怎么样？他是不是怎么样？他们是怎么样？其实对小朋友来讲，声音似乎也没有什么是噪音跟美丽的声音的差别。小朋友的心真的是很开阔，所以父母是不是在日常生活中也可以教导小朋友怎么样，或者是说我们是可以引导他们怎么样去开阔他们的五感吗？对。我觉得自然教育有一个很重要的精神，就是开发我们的观察力、好奇心。那在自然当中，因为你慢慢的去以你的节奏，我觉得我们大部分的节奏都太快速，所以可以看到这个书里面，我就试着用比较舒缓的方式来告诉父母，然后就说，其实我们可以慢慢的带着孩子走一条步道，让他去聆听，让他去感受。那一个孩子如果他的感官开启，其实他的生活当中他又多一些聆听的一个观察，所以他会用不同的方式去注意听、去看。那如果一个孩子他的一个感受经验变得比较多的时候，我们常说要聪明，对不对？如果你要耳聪目明嘛，你看不见，你听不到，你如何成为一个聪明的人？是，所以我觉得增加孩子成为一个聪明的孩子，是要让他能够看得见，能够听得到。那自然他的生命就会比别人更加的丰富。你知道我是怎么来听这个声音的吗？其实呢，我是在晚上，我把我家的灯全部关起来，然后我来聆听。但我就是透过这样的声音去想象，清慧到底是在现场听到了什么，看到了什么。这个时候他跟小朋友的表情应该会是什么？我是用这样的心情再来听这个声音的，所以我觉得它丰富了我很多层面，可能是书籍以外的层面。所以我也蛮好奇的是，当你自己在现场听到那样的声音的时候，你的心情是什么？动物的声音，它带有某种你无法理解的语汇，带有你无法理解的一些情绪，但真实的就是说，在森林当中，他们在传送一些事情，那是他们的世界。你静静的聆听，你想要去解码，但是你有的时候你会觉得自己像个窃听者。可是我久而久之，当我听的录了很多年了以后，我就会有一种感觉是，我希望为他们的声音留下见证。如果在这个季节，在这个时间，他们曾经存在，去有那样的一个发言权利来讲，我希望这样的声音永远都会存在在那里。所以我很希望，我每次到森林，我就说，各位发一个声吧。如果说这是一个调查，这是一个记录，我不做任何的剪辑，我只是很真实告诉大家，这是我调查，我真实在这个时间录到的声音。未来的后代子孙，他们都应该有权利再继续聆听到这样的声音。因为我这样听你讲的时候，我觉得我会入神。
是就好像是我觉得那个心境可能很接近你在现场的感受，就是大自然跟你之间，你要让你自己的心静下来。其实我常常觉得，我们可能其实在家里面都从来没有静下心来听过小朋友说话。对，如果说清慧可以听大自然的声音，其实我相信清慧你也在听你小朋友的童言童语。对，聆听可能不只是大自然，聆听我们自己，聆听我们的小朋友。是。人生需要故事，孩子喜欢听故事，我喜欢编织故事。我们在森林中活出属于自己的故事，并用爱来酝酿收藏。我徘徊流连在山林绿野，在复杂的枝条间找回某种单纯的力量。我觉得看起来每个森林游乐园好像都有它的个性哎。我觉得其实每一个地方，台湾这个环境我们有2/3都是山地，都是山林的环境，从丘陵到高山。那其实不光是在森林游乐区或是一个步道，我觉得最终重点不是缺乏那个有趣的元素，而是如何去发现它。其实我觉得。陪伴孩子在静静去观察的过程当中，父母也要给孩子机会，让他主动去发现。但是如果没有足够的机会去接触的话，他们连发现的动力跟机会都没有。所以我觉得，自然教育最可贵的是要及早出发，他需要时间，他需要量的一个陪伴。如果一个孩子他没有玩得足够，他没有在足够的一个经验来支持他，在那样的环境当中感觉到自在的话，他其实是没有办法更深刻的去跟这样的一个频率靠近。那可不可以给我们一些建议？我们从比较简单、比较容易接近的来看好了。其实你里面也有提到很多，其实离台北市并不远，或者是离其他的城市并不远，不一定都是在高山，不一定都在大海深处。是，所以可不可以先跟我们介绍几个我们也可以去试试看的？如果以都会来讲，其实我里面讲的很多像内洞啊，像东眼山啊，他们甚至有所谓的自然教育中心，有针对亲子的，也有针对一般学校的所谓自然教育课程，没有那么难，对不对？对，它其实有这样的部分，但是其实我觉得自然教育，甚至从乡村的田园，甚至从公园，其实都是很好的一个切入点。其实我觉得带孩子去开发自己的感官，从嗅觉经验，从听觉经验，从视觉，其实你的五感，你的生命当中如何去跟那样子一个生命的色彩的丰富度、声音的丰富度去感受它，我觉得那个美感经验被启动，其实是一个感性的开启。知识有的时候不是在这个阶段是最重要的，我觉得我们欠缺的是感性的灵魂，因为感性牵扯到一个人是不是快乐、幸福的一个重要的原因。清慧，其实我想你提醒了我，也提醒了很多家长因为你讲到说，其实去看、去听、去感受，甚至在书里面你也有提到，不要用这个站着的角度来看所有的事情，你也可以躺下来看，你也可以蹲下来看，你也可以往上看，你也可以往下看。对，所以其实更重要的是亲自的去体验，而不是好像说我去之前我是该准备什么样的教材吗？我该准备什么样的资料吗？其实不是，对不对？对，我觉得很多人把自己的旅行看得太沉重了，其实旅行就是生命中的一段的小小的出发，所以带着孩子出去，当然你可以有一些基本上的一个准备，我觉得这个部分是要有一些概念的哈。那但是你到森林里面去，怎么样去观看，怎么样去碰触，当然有的时候我不会说要叫他一定要到森林去，你虎头蜂来的时候还在那边被蛰哈，有些基本上的保护要特别小心。但是如何去体验它，去观察它，也许借由望远镜，或是借由放大镜，那其实，在观看的过程当中，可以带给孩子非常多的乐趣。其实，在这本书里面，我们看到了森林游乐园的乐趣，我们看到了大自然的乐趣，我们看到了更多你们家人相处的乐趣。我觉得在自然教育的过程当中，它是会有趣的部分，就是你不断的看到都是生命的现场，你面对的是不同的生命，你看到的是大自然的生命，同样你自己的生命在这个过程当中也被改变。
然后那个改变是在哪里呢？在于是你学会去聆听，学会去尊重，学会去理解。所以，当你一个家庭的一个船碰到了各种风浪，每个人的情绪有起伏，就像森林当中，你有一些风吹草动，有各种你无法预期的一些波折。那你开始去理解、聆听的时候，最重要的是，因为你们愿意去面对很多的情境，是因为你们彼此都在一起。所以，当你都在一起的时候，那种亲密感跟那样的情感的链接其实够深厚，那样子的情感是足以去，当你们彼此碰到困难的时候，因为你们的亲密感，因为你们的信任感，而让你们可以共同去逾越那样子的一个挑战。所以其实整个来讲，这1年的经验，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对你来讲，对你的生命上丰富了你哪一些面向呢？我觉得那个旅行本身那样子一个点点滴滴，真的是让我说可以说是一段很独特的回忆。但是我觉得那个回忆还没有结束，它可以变成我下一段持续的力量。但是我觉得，因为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分享，我很期待说它能够成为鼓舞其他的家庭，或是其他的对于自己的生命生活在寻找那种小确幸的人，他可以足以去展开他生命探险的一个力量。那我觉得那种感觉，事实上是可以带给我们不光是更幸福的感受，更是能够让我们了解说，其实我们生活在一个非常丰富的岛屿。那我们要怎么样去丰富自己的生命，而且保护这样的一个土地？我觉得那都是一个很重要的出发。我着迷在微观的世界中，终于真正体会到什么是天外有天。然而，我们大部分的生命时间却被自己有限的感官封锁在极为狭隘的视野中。比起自然中大部分的生物而言，我们是充满瑕疵的产品设计。我们看不见也听不到，却往往自以为是地去宰制世界的游戏规则。有的时候，透过对其他生命的认识，能让我们对自己有更深刻的了解。10多年来，范庆惠她不断推动生态教育跟亲子自然教育，透过大自然的体验，让小孩子可以了解到生命的本质跟丰富。而今天借着《离家出走》这本书，非常有趣的一个自然生态指南书，我们也希望观众朋友能够跟庆惠一样，带着家人去拥抱森林，把脚就放在扎实又柔软的土地上，找出我们正面的能量。非常谢谢庆惠，谢谢，谢谢。所以这个书籍。